华为 Mate 60 Pro Plus、iPhone 15 Pro Max。在之前的对比中呢，华为 Mate 60 Pro 那台手机呢，表现确实很厉害啊，因为新 iPhone 它主摄的默认像素现在是2400万像素。在解析力方面呢，确实压倒了一众1200万像素的手机，但是唯独没有压倒 Mate 60 Pro。当然了，说的是默认设置啊，没说高像素模式。那既然这次我们拿到了 Mate 60系列的老大，就是 Mate 60 Pro Plus， 那肯定要再跟新 iPhone 对比一下，是吧？当然了，我们对比的环节还是非常丰富的啊，怎么可能只对比主摄呢？注意看下方的进度条，我们会各个镜头、各种应用场景都会对比一下。但是对比的是不同啊，愚者看胜负，智者品不同。在正式对比前呢，我会用手机去瞎拍些照片啊，我拍的不好，抛砖引玉，主要是为了吸引您也能参与到摄影中来。前面的照片就是这两台手机所拍摄的，但是啊，是台手机就能拍，不光它俩能拍，您的手机也能拍。关键是要参与到摄影中来哦。那欢迎收看 ZPH， 记得点赞加关注支持我们，因为这样对我们的帮助可非常大。那下面就来看看它俩在影像方面的表现吧。两台手机之前都已经聊过了，大家对它们的后摄焦段配置都应该比较熟悉了，那这里就不一念了啊。但是还是要提醒一下，它们没有光学变焦，都是定焦镜头啊，没有光变，没有光变。现在就是 Mate 60 Pro Plus 的拍摄界面，最上面那个10倍呢，就是 3.5 倍的数码变焦啊，它没有10倍的镜头。还有就是 3.5 倍主摄还有超广角呢，这3个镜头在水平关系上呢稍微有点歪，那装配工艺呢还是需要进步的。现在是 iPhone 15 Pro Max 的拍摄界面，它的2倍镜头呢是主摄的数码变焦了，这台手机呢是没有2倍光学镜头的。还有就是点击1倍啊出现的24、28、35这3个焦段呢，28跟35两个焦段也是主摄的数码变焦。那下面我们就每颗镜头加上使用场景来对比两台手机了，还是先从主摄开始对比。在之前的对比中呢，华为主摄在默认状态下，就是1200万像素状态下，它的解析力是非常好的。那么 iPhone 呢，这回默认输出的是2400万像素啊，它的解析力也很好。这回看看它俩的对比吧。从实拍样片上看，颜色的差距还是比我想的小的，但是视角的差距还是有的。华为这边默认是等效28毫米焦段啊，当然它是裁了一圈画面的，它要不裁呢是差不多25毫米左右啊。那 iPhone 呢是等效24毫米。中心解析力方面，你还别说啊，华为在解析力方面还真是不输 iPhone 的，就是锐化稍微重一些。别忘了，现在华为可是1200万像素 ，iPhone 是2400万像素。镜组的光学质量方面，也就是边角画质把控方面 ，iPhone 做的还是不错的。但是华为呢，已经裁了一圈画面了，所以也看不出来了啊。再看一组主摄拍摄的样片，那颜色呢还是比我想的接近一些啊，它俩拍的也都挺好看的。那中心解析力两边依旧是差不多啊，别忘了华为是1200万像素 ，iPhone 是2400万像素，只不过华为现在呢噪点看着比 iPhone 明显点。虽然说华为主摄默认状态下的解析力还是不错的，但是它的高清模式，也就是4800万像素模式还是很糟糕的，跟 iPhone 主摄的4800万像素比呢是比不了的啊，差距很明显。也许华为认识到差距了，所以它又开发了一个 AI 高清模式，就是比高清模式还高清，但是拍摄的时候体验非常糟糕，因为成像非常的慢，跟拍夜景似的。
那么解析力呢确实有提升，但是跟按下去就成像的 iPhone 高清模式比呢，噪点看着少了一些，但是涂抹感更重了。iPhone 那边噪点看着更多，但是某些地方的细节呈现还是比华为强。那么你们更喜欢哪边呢？是没有噪点但是涂抹感多的华为呢，还是噪点多但是某些地方细节更多的 iPhone 呢？再说超广角镜头，虽然说华为的超广角有4800万像素，但是它只输出1200万像素照片啊。不过它的解析力还是很不错的啊，在之前的测试中，从实拍样片上看，这回颜色的差距还是比较大的。那么你们更喜欢哪边的色彩呢？那么之前华为的超广角跟其他手机比呢，颜色的差别也确实挺大的，但是解析力嘛，确实还是华为的更好一些。镜组的光学质量方面，两边的边角画质都是有下降的啊，差不多。再看一组超广角样片，这回颜色的差距呢不是很大，但是中间黄色小车的颜色差别还是挺大的啊。那中心解析力依旧是华为的更出色。那镜组的光学质量方面，这回看另一边的边角画质把控一样啊，两边下降程度也是差不多。再说微距拍摄，华为有一颗3.5倍的长焦微距镜头，它拍摄微距还是非常厉害的。iPhone 拍摄微距最厉害的镜头呢是超广角。那么从实拍效果上看呢，确实是华为这边的效果更好，但是颜色的差距实在是太大了。那么枯叶的颜色肯定是 iPhone 那边的更准，华为这边的颜色就跑偏的有点厉害。再说中长焦镜头，华为有一颗3.5倍的中长焦镜头啊，它的焦段已经可以说到了长焦了，已经等效95毫米了。iPhone 那边呢是没有中焦镜头的，但是长焦镜头呢 ，iPhone 有一个5倍的长焦镜头，那华为呢就还是那颗3.5倍的中长焦镜头了啊，它是没有长焦镜头的。那先从2倍开始看啊，2倍这两台手机呢都是主摄的数码变焦。那么从高光部分说呀，华为是没有 iPhone 的解析力好的，但是从专体上看呢，华为的解析力好像强一些，但是锐化更重。那3.5倍焦段呢，华为就是光学镜头了 ，iPhone 只能靠主摄的数码变焦。那么解析力的差别呢就比较大了，华为强很多。但是到了5倍呢，华为就是3.5倍的数码变焦了 ，iPhone 是光学镜头，解析力的差别呢依旧是挺大的，对吧？这回是 iPhone 的强很多了。那既然华为在拍摄界面中给了一个10倍焦段，那么再看一眼10倍吧，它们都是数码变焦了啊，解析力上 iPhone 的更强。再说前摄，先看自拍啊，自拍用的就是默认设置没有调人像模式。那么从成片上看呢，两边都还不错，华为那边稍微在肤色方面有些美颜， iPhone 呢看着就是比较还原的啊。那么你们更喜欢哪边的效果呢？我稍微喜欢 iPhone 多一些啊，华为那边有点白。前摄录像方面，两边的防抖啊、清晰度啊都不错啊，人物的肤色也都不错。这回华为的肤色呢就有些红润了啊，我觉得两边的效果都还不错。那么华为呢是默认打开的超广角模式啊 ，iPhone 也有，只不过呢它默认设置下是没有打开的啊，需要手动点一下。人像拍摄用的就是手机人像模式中的默认设置，没有调其他的。那么从实拍效果上看呢，华为的背景跟人物啊看着有点愣，但是肤色呢是比 iPhone 要强的。iPhone 跟这个环境下人物拍的跟关公似的。那么我个人呢还是倾向华为的人像啊，最起码这个环境下。植入扩张度呢，咱们先从难度低的场景开始对比啊。那么第一个场景，主摄跟超广角两台手机的表现都还不错，亮部跟暗部的细节呈现都没问题。那么第二个场景的难度稍微增加了一些，主摄的表现暗部细节呈现 iPhone 稍微欠缺一点啊，但是超广角的表现呢，两边又差不多了。场景的难度继续增加，那么主摄的表现暗部细节呈现 iPhone 的优秀啊，亮部细节两边做的都很不错。那超广角嘛，华为的表现就不好了，暗部细节是又虚，噪点又多啊，还有偏色。iPhone 的表现呢还是不错的。下一个场景，主摄的表现两边都很一般啊，但是超广角的表现这回轮到华为的优秀了，暗部细节很充分，而且也没有虚，也没有偏色。再换一个难度高的场景，这回主摄的表现华为更优秀啊 ，iPhone 偏色了。那么超广角的表现呢，虽然说仔细看是 iPhone 的稍微强一些，就是暗部细节呈现啊，但是也不优秀啊。再换一个难度高的场景，这回主摄还是华为的优秀啊。iPhone 这边呢，暗部有些缺失，超广角的表现也是啊。最后一个场景啊，无论是主摄还是超广角，两台手机是都搞不定了。再看夜景的表现，先看第一个经典的场景，有强光有阴影，两台手机无论是主摄还是超广角的表现都还不错。
场景的难度再提高一些，主摄的表现我觉得 iPhone 的更好啊，亮部看着更亮，而且暗部的细节呢也比华为多。但是超广角呢，华为的暗部细节就更丰富了。现在是2倍的表现，两边都还不错啊，亮部细节华为的好一些，暗部细节 iPhone 的好一些。但是 iPhone 这鬼影啊，真是没辙呀，因为他们都是用主摄数码变焦拍的嘛。那么 3.5 倍的表现，虽然说华为是光学镜头，但是两边的表现都还不错。5倍的表现，那虽然说 iPhone 是光学镜头，但是两边的表现依旧也是水平相当。又到了这个华为跟苹果是难兄难弟的场景了。那么他们俩无论是主摄还是超广角，那无论是直出还是夜景模式，跟现在的手机比呢，都是有差距的啊。那么看过之前节目的朋友都知道。总之呢，他俩就不用分出谁更好了，就是跟其他手机比呢都不行啊。无论是主摄还是超广角，无论是直出还是夜景啊，都这样。昏暗的城市道路上，主摄的表现华为还不错啊，暗部细节呈现呢比 iPhone 多一些。超广角的暗部细节呈现看起来也是华为多啊，多很多，但是还是这个问题。那么这个场景超广角，华为拍起来是非常的慢的，按下快门之后要等半天才能成像，而且这时候你还不能动，一动画面准虚啊。那么这个时候呢，我就不能算它是直出了，只能算它是自动夜景。祖传神助场景以后就非常的暗了啊，就要打开夜景模式了。咱们看看厂家软硬件的配合怎么样。那么这个场景主摄的表现呢，两边就说有差别吧，但是也差不多，确实有比他们俩好得多的手机啊。但是超广角的表现 iPhone 就要更强了，用的就是默认的夜景模式啊，没有调最强的夜景模式。减震器场景是非常极限的，从实拍的颜色上看呢，我更喜欢 iPhone 的效果。那细节呈现呢，仔细看也是 iPhone 的稍微强一点点。超广角的表现还是 iPhone 的强很多。主流小路的场景颜色上呢，我还是喜欢 iPhone 这边拍出来的色彩。解析力呢，主摄上这回两边是差不多了，那超广角呢，依旧是 iPhone 的强很多呀。最暗的祖传神树 Pro 场景颜色上，我还是喜欢 iPhone 这边拍出来的色彩。那么细节呈现呢，主摄两边是差不多了，超广角呢还是 iPhone 稍强，但是这个场景呢，其实 iPhone 也搞不定了。视频录制用的就是手机的默认设置，也是最接近抖音、微信等社交软件录制的效果。现在是主摄的表现啊，我感觉清晰度还有颜色呢都是 iPhone 的更好啊，防抖两边都不错。现在是超广角的表现，防抖跟清晰度啊两边都很好，颜色虽然说有区别，但是我觉得两边都挺好看的。现在是2倍的录像表现啊，颜色呀肯定是 iPhone 的更好看喽啊，防抖两边都不错。现在华为是4倍 ，iPhone 是5倍，清晰度、防抖都不错啊。颜色虽然说区别很大，但我觉得两边都挺好看的。你们喜欢哪种风格呢？现在是10倍录像的表现，它们都是数码变焦了。清晰度跟防抖呢，两边水平就算是旗鼓相当吧。颜色呢都偏色啊。现在是夜晚主摄的表现，两边的清晰度跟防抖跟白天比啊，都是没法比的。细节呈现差不多，就是 iPhone 这边的鬼影呢更重。现在是超广角的表现 ，iPhone 的颜色呢稍微好一些啊，但是细节呈现两边还是同一水平。那么华为这个超广角在最下边啊，总能拍到我的手指头。现在是4倍的对比，虽然说华为的4倍呢应该是3.5倍镜头去拍，但是到了夜里呢，华为跟 iPhone 都是用主摄来拍摄长焦画面了，那两边的效果呢就说差不多吧。现在是5倍焦段啊，按说 iPhone 有5倍镜头吧，但是到了夜里呢，它也不用5倍镜头拍了，它也是用主摄的数码变焦了啊，两边都是用主摄拍的，所以效果呢也都差不多。工业设计方面，这两台手机算是老选手了，我们都介绍了很多遍了，大家都应该对它们的造型很熟悉了啊。虽然说 Mate 60 Pro 加呢，我们介绍了这是第2次，但是大家对它的造型应该也不陌生了。所以工业设计方面呢，大家就看看它俩放在一起的样子，说一下你们更喜欢哪台手机呢？那至于硬件方面呢，我们也不是很在行，我们是聊影像的节目。那下面呢，我们就来直接总结一下他们在影像方面的表现。白天主摄两边是各有优势，那主要是 Mate 60 Pro 加的高清模式太差啊，超广角 Mate 60 Pro 加的更好，中长焦综合来看呢是 iPhone 15 Pro Max 的稍好，微距 Mate 60 Pro 加的好很多啊，就是偏色有点头疼。前摄两边都还行啊，就看您喜欢什么风格了。人像的表现呢是 Mate 60 Pro 加的更好，扩张度两边都有不足。夜景分2部分啊，城市夜景的话两边差不多，但是 iPhone 15 Pro Max 的鬼影很烦人。
极暗环境呢，还是 iPhone 15 Pro Max 的更好。白天录像，无论是主摄还是超广角，两边的表现都还不错啊。但是 iPhone 15 Pro Max 的颜色把握的还是更老辣一些。夜晚的录像呢，它俩就算是半斤八两吧。但是最起码 Mate 60 Pro 加的鬼影把控还是比 iPhone 15 Pro Max 的强。OK， 到结尾了，看完前面内容，希望可以在选择方面为您提供了帮助，也希望您能喜欢我们的节目。记得点赞加关注支持我们，因为这样对我们的发展非常有帮助。我们下期节目再见，拜拜。